所以他们姐妹跟你们现在已经没有任何没有那个没有关系。有网友攻击你们或什么是恐吓你们之类的吗？有就是早上是有收到，然后电话也有，然后到我们店家被所以他们姐妹跟你们现在已经没有任何没有关系。然后现在发生的事情怎么会扯到你们店这样子？因为可能就是因为去采访过那间店，大家知道我们是从那边打过来，那你们翻的事情之后，有网友攻击你们或什么是恐吓你们之类的吗？有，就是早上陆续都有收到，然后电话也有，然后到我们店家被拍卖中心的也有。那刚早上的时候，我们觉得他们电话是来跟我们要小朋友的手指，那我们也都有就是拍照他的电话号码什么，所以如果后续如果再继续有的话，我们会继续备案，因为这跟我们真的没有关系，所以请。那发生事情之后，对你店家生意有影响吗？有影响，对，差不多是少几成左右的样子。是还没有，是没有算，但就是很明显是差不多，就是一些金额都有些，但就是真的是跟我们没有关系，我真的跟他没有关系。